向有新生，医学界的一掌中。大家好，我是云鹤。今天我们继续分享如何看一事无成的人的手相。这是一个呢掌形。从这个掌上来看啊，我们知道啊，这个手掌有三条主线，那么最上面这一条呢是一线感情线，那么中间这一条啊是二线智慧线，那么下面这一条叫做三线的生命线。我们今天重点从啊这个二线智慧线开始呢讲起。那么俗话说啊，人文破碎又断续啊，好逸恶劳啊，运势衰啊。那么这个二线智慧线主要代表人的智力啊、智商啊、直觉，包括呢分析问题和推断问题的能力啊，包括呢一个人的这个感知能力，所以啊有时候也叫做头脑线。那么这个头脑线啊越长就表示智力越好啊，就说要直而长啊，这样比较好。那么太直呢也不好啊，稍微有些弯度往下啊少滑一下啊，那么这样的稍好一些。那么越直了就说明呢操作力啊越强啊，做事呢比较专注。那么越往下啊，那么呢它呢这个越弱。但是呢就说往下走的基本上有点抑郁气质啊，感性啊大于理性啊，容易呢感情用事。但是呢这样的人呀想象力比较丰富，适合于呢搞这个比如绘画呀书法呀这个艺术。那么我们从智慧线上如何来看一个人这个一事无成的这么一个呢运势呢？我们知道啊，那么智慧线它代表了一个人的智力啊，代表了一个人的啊事业，也代表了一个人的性啊秉性。那么如果智慧线出现了一个破碎啊有断续的这么一种呢这个手纹啊，也可以说呢就破碎成断断续续的这么一个手纹啊，可以说这样的手纹啊它是一个非常不吉利的这么一个啊手相，表示啊此人无法呢集中注意力，那么分析力、直觉力、理解力、智力啊都欠缺。当然这样的话呢这个读书啊工作那么都不积极上进啊，往往容易啊这个追求感官的这种的这个刺激或享受，甚至说沉迷于酒色。所以这样的人的话他的身体啊也不是太好啊，所以呢做事呢缺乏积极活力，也没有明确的目标和坚定的意志。那么这样的人往往容易啊这个财运不济啊，做什么事情呢都很不顺利啊，往往容易干一下啊就跑了。所以说呢见异思迁，不能够坚持到底，所以啊事业不好，财运不好，那么身体也不好。而且就是想做一些事情的话，那么他呢也没有这个恒心和耐心，而且呢还往往容易赚一个是吧，完了就想呢这个花十个啊，这个好享受好享乐。所以说呢钱赚了以后也花光了。而且这个中年啊，因为这个人文代表中年，中年运势呢这个情况也不好，所以这样的人的话呢一生中啊大部分都是一事无成啊，所以这样的手纹啊要注意啊。好，先不读论，我们呢还是结合其他的掌纹啊丘缘进行综合分析，才能够呢全面准确。那么今天我们就分享这么多，有手相面相困惑的朋友欢迎私信交流，谢谢收看，下期再见。